咳嗽要惹事吗？咳2下而已吗？男子火气超大，保全到场不罢休，继续怒呛咳嗽民众。这个人是怪，怎么样怪？怎么样怪？你都不会欢迎你，像就是有你这种，早就多了，你这人我看多了。其他乘客帮忙缓夹，结果扫到台风尾，是要在北捷红线往淡水的列车上。原来穿衬衫的男子怒控旁边民众不断咳嗽，叫保全来要把人赶下车。其他乘客好心劝架，反被呛，双方爆发激烈口角。少来这一套了，少了这一套。而他火爆场面发生在台南长西路一段，小黄打灯要回转，后方车辆长按喇叭，立刻引爆战火。後面頂個拍個邊啊，係咪？你又叫警察啦？後方駕駛氣炸，怒轟問講亂開車。拍後面頂咧，我就是要回轉啦。回轉，你每一條線回轉你，雙黃線冇拐你。我穿越雙黃線你。雙方就在馬路上大聲互嗆，讓路過民眾超傻眼。另外，在台南崇明路上，白衣男子怒氣冲冲，擋在機車前方狂嗆阿伯，但誇張行徑還沒完。白衣男跑到路中央，手拿铝棒，凶狠拦下阿贝，疯狂表马3字经。街头经见球棒队，好在超商店员出来劝架，没有上演肢体冲突。但白衣男嚣张耍狠，也得付出惨痛代价。记者杨宗胜、周嘉文、陈冠宇综合报道。